今天来到梅园，人很多。来到了鼎湖休息站的地方，你到第一个凉亭了吗？要洗手间。要走到第一个地方。上。好了，最后一批了。好，你讲讲。
到这哦，搁十分钟，搁十分钟就一点钟哦，搁到两瓶哦。咱去看这是芙蓉山爬起来，爬起来，我到外头过来看这个所在嘛，就是要去大洞山的所在，过来五个五百公尺啊。好啦，我爱要起去了。好，会过吗？你去买也无上好的。点咯，过来大洞山个五百公尺，零点。哦，千山我独行啊，就我一个人啊，要来行来到大洞山啊。啊，那水无？是。雾是雾蒙蒙的。人很多啊，还多久？多久？这个？从那里大概在十公分那里，那里就是蛮高的。那就是天桥城的外溪有小城那要走十分钟。对。要一次下单车。第二名。对，我去跳。跳了，不然跳老了。是啊。那个师兄家门捐款差不多，咱的高层数几个字啊 ？OK， 我等一下去那边点名啊。不过那个，你们做完了吗？哎，我做完了，到用。好，那我们拍一张好了。我不敢，我不敢。我先走，我先走，我先走来哈。14位了，两个地方从那边下去了嘛，所以一共14位。你用这个帮我拍一下。OK， 好。我们在11:35哦，拍个照就下山了。那现在整个大洞山的凉亭人还是很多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拍完照就下去了。好了，下山了。呼叫理事长，呼叫理事长。你都叫你讲的，那不挨两个哦，那两个这么起来，那个爬去到顶关大洞山的凉亭啊。大概他们半个比我们慢20分钟左右。好，他们决定不上去了，要跟着我们下去了。好啊，再来好了。OK， 拜拜。一回走了半个小时，现在后面的队伍大概还有14位。下来吗？回到停车场还有1.4 km。Thank you.
是讲我要感恩呢，我坐在这边休息呢。以前那时候对家对抓狗狗，我们今天走的是走水泥路到大凤山哈，从这边啊大凤山到1.8公里，大概走了差不多1个小时就会到那个凉亭，那比那以前我们走的路也较近的，哎，呵，较近导航比较著名。来，我等下我吃一下，吃一条刀。哦，我最好吃大条子，哈。来哟，够了。哦。哎，香蕉啊。哦，加了。哦。菜粿都菜粿大家吃。嗯。我讲过来吧哟。菜粿大家吃，他上面讲。我菜粿。他米都够了，他那个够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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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等下就隔壁抽。搞完搞到红房啦！那你结婚去哪？我讲我那家己大老远。哦。这个广告价跟他感觉不搭。不要混。哎呀，感觉不搭。来录音啊，录音录音中啊。录音，回家，你没有回家啊？回家就 keep hold 的，一起。
里我不会。哎呀，真的好有气势啊！哎呀，赖账可以当我真的是真的没玩。可以到老街，这个地方可以，可以了，可以到老街呀。爱的直接点老街呀。这边下去好像是火车，可以看到铁路的。火车哦，对。来吧，下去吧。对，他比较贵啊，老师要一个人要洗手间怎么样？一个人呀？
上的，我们我们就要上游览车，下山回高雄了。记得上一次是竹轮山嘛，是那个对家的行过，大概差不多一两百公尺的左转地区。这个哦，它在我们从瑞凤到从这边就开始下来，要上去就到太和树峰池。谢谢。